恭送太上皇停经，发炉在炉烟起转，道气腾翔，诚心一柱喷天香，缭绕透穹苍，周遍十方，诸圣现金光，太上玉华散尽，香云覆盖大天尊，香云覆盖大天尊，香云覆盖大天尊，净口神咒，丹珠口神，土秽除分，蛇神正论，通命养神，罗千尺神，雀邪未真，猴神胡奔，气神引金，心神丹元，令我通真，思神炼意，道气长存，急急如律令，静心神咒，太上台星，应变无停，驱邪伏魅，保命护身，智慧明镜，心神安宁，三魂永固，破无丧清，急急如律令，净身神咒，灵宝天尊，安慰身形，弟子魂魄，五脏玄冥，青龙白虎，对仗纷纭，朱雀玄武，是为我身，急急如律令，净三业神咒，身中诸内境，三万六千神，动作履行藏，前结并后业，愿我身自在，常住三宝中，当于结怀时，我身常不灭，诵此真文时，身心口业皆清净，急急如律令，净坛神咒，太上说法时，金钟响玉音，百会藏九地，群魔护千林，天花散法雨，法鼓震迷尘，诸天更善哉，金童舞瑶琴，愿清八霞光，照一归一心，早法大法稿，亦是五云身，急急如律令，安土地神咒，原始安镇，普告万灵，阅读贞观，土地麒麟，左摄右记，不得忘经，回向正道，内外澄清，各安方位，备守坛亭，太上有命，搜捕邪经，护法神王，保卫诵经，皈依大道，元亨利贞，急急如律令，敬天地神咒，天地自然，晦气分散，洞中玄虚，黄朗太元，八方威神，使我自然，灵宝福命，普告九天，乾罗达那，洞罡太玄，斩妖伏邪，渡人万千，中山神咒，原始玉文，持诵一遍，却并延年，暗行五月，八海之文，魔王束手，是为我宣，凶会消散，道气长存，急急如太上老君律令敕，金光神咒，天地玄宗，万气本根，广修万劫，正我神通，三界内外，唯道独尊，体有金光，复印无身，视之不见，听之不闻，包罗天地，养育群生，受持万变，身有光明，三界侍卫，五帝司迎，万神朝礼，一时雷霆，鬼妖丧胆，精怪亡形，内有霹雳，雷神隐名，洞会交彻，武器腾腾，金光速现，复护真人，急急如玉皇上帝律令敕，祝香神咒，道由心洽，心甲相传，香若玉炉，心存地前，真灵下判，仙佩林轩，令臣观告，敬达九天，所祈所愿，贤似如言，恭送太上皇停经，开经玄运咒，天清地平，日经月明，皇庭捧出，金简玉文，千真千圣，六甲六丁，万灵朝拱，一气相承，无无黄鱼，腾腾素云，琴心三叠，天乐九成，诵持不懈，跨凤超生，无上神咒成元君，皇庭真言，皇庭真人，剑印随身，斩官夺爱，烽火雷霆，泥丸上将军，统领九部神，勇海下将军，
统领九部神，丹元中将军，统领九部神，神威正将军，统领九部神，四九三十六，各按本宫营，真人有命，速速来临，听吾号令，守卫皇庭。一，不许妄动；二，不许妄行；三，不许惊恐；四，不许张声。各列府营卫，各防邪魔精，清清静静，郁郁明明，雷声一阵，大显神威灵。戴虎符，配龙纹，夺三关，心太平。吾奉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，至新归命礼，至新归命礼，至新归命礼。先天化气，太上老君，圣不可知，功不可意，无为居太极之前，有始超数物之上。二月十五日降生，一神亿万神变，紫气东来，传道德于官隐，流沙西渡，化法相为世尊，产七元方硕之辈，开天地人老之先，道经浩劫，乾坤握运，日月光明，至神至圣，至上至尊，至大无余，至高无际，十方三界同称扬，动天福地齐声颂，长道立德大天尊，长道立德大天尊，长道立德大天尊。至新归命礼，至新归命礼，至新归命礼。扶桑扶相，匪明君，碧海出朝，青阳一气，东元宫之化身，东王宫之高地，受灵符于博阳住室，传妙地于钟离云房，解保安于玄圃，辟烟霞土金字为皇庭，天开门户，自号白云老子，人瞻子府洞天，大慈大悲，大仁大愿，少阳帝君恬淡无为天尊中和力及祖师，少阳帝君恬淡无为天尊中和力及祖师，少阳帝君恬淡无为天尊中和力及祖师。开经不云记，三柱新香焚宝鼎，一条瑞气出金瓶，抱玄真，坐皇庭，生财汉，早其神，悟开天门，受禄弟子，起手顿首，太上老君御臣天尊，太上老君御臣天尊，太上老君御臣天尊。老君气化博阳祖师，老君气化博阳祖师，老君气化博阳祖师。东华大帝少阳祖师，东华大帝少阳祖师，东华大帝少阳祖师。皇庭大道受禄本师，皇庭大道受禄本师，皇庭大道受禄本师。恭送太上皇庭外景玉经，太上闲居坐七言，解脱身形及诸神。上有皇庭下官员，后有幽雀前命门，呼吸炉间入丹田，浴池清水灌灵根，沈能修之可长存。皇庭中人一诸一，关门状月和两飞，幽雀峡之高为为，丹田之中精气为，浴池清水上升肥，灵根坚固老不衰，中持有是一赤一，田下三寸神所居，中外相聚众避之，神炉之中当修理，玄阴气管受金符，及故子金以自持，宅中有事长衣将，子能见之可不病，恒立长尺约其上，子能守之可无恙，呼吸炉间以自长，保守丸间身受庆，方寸之中井盖藏，精神还归老父状，侠以幽雀留下境，养子玉树令可壮，至道不凡无旁骛，灵台通天林中也，方寸之中至关下，御房之中神门户，皆是公子教我者，明堂四达法海元，真人子担当无前，三关之中精气深，子欲不死修昆仑，将功重楼十二级，公事之中武器级，
赤城之子中持力，下有长城玄古意，长生药妙房中集，弃捐银玉专守经，寸田尺宅可理生，弃子长留心安宁，官至游神三麒麟，闲暇无事心太平，长存预防神明达，持念太仓不饥渴，亦使六丁神女业，必子经路可长活，正是之中神所居，喜身自理无感污，历官五脏归节度，六腑修治节如素，虚无自然道之故，物有自然事不凡，垂拱无为身体安，虚无之居在为间，寂寞旷然口不言，恬淡无欲由得缘，清净相结玉女存，修得明达道之门，做道悠游身独居，抚养性命守虚无，恬淡无为何思虑，羽翼已成正服书，长生九世乃非去，五行参差同根结，三五和气要本一，谁与共知斗日月，抱玉怀珠何子事，子能知至万事毕，子自有支持物师，急得不死入玄世，出日入月是无道，天期第三回相守，升降进退何乃久，玉石落落是无宝，子自知之何不守，心小根基养华彩，福天顺地何藏经，九原之山何亭亭，中住真人可使令，内阳三神可长生，七日之五回相合，昆仑之山不迷雾，必以子宫丹成楼，霞以日月如连珠，万岁朝朝非有奇，外本三阳神自来，内养三阴可长生，魂欲上天破入泉，还魂反破道自然，玄机玄珠还无端，欲聘金月长丸间，在地玄天周乾坤，象以四时赤如丹，前仰后背各一门，宋以还丹与玄泉，象归隐气至灵根，中有真人金金金，副甲持符开七门，此非之夜时是根，昼夜思之可长存，仙人道士非有神，积精所至为夫年，人皆食谷与五味，独食太和阴阳气，故能不死天相继，是说五脏各有方，心为国主五脏王，一中动静气的行，道自持我神明光，昼日朝朝夜自守，可自得隐迹的宝，经历六腑藏毛友，转阳之阴藏于久，常能行之不知老，肝之为气修而长，罗列五脏生三光，上合三焦道隐将，今后天地长生道，我神魂魄在中央，今夜流泉去鼻香，立于玄阴寒明堂，通我华经调阴阳，伏于玄门后天道，尽在我身环自守，清净无为神留旨，精神上下官分理，七孔以通不知老，环坐天门后阴阳，下于喉咙通神明，过华盖下清且凉，入清虚渊见无形，其成还丹可长生，还过华池动肾经，望于明堂临丹田，将使诸神开命门，通历天道藏灵根，阴阳烈不如流星，肝气四环中无端，肺之为气三焦起，伏于天门后故道，清一里全通六腑，随鼻上下开二耳，窥视天地存童子，调和精华离乏齿，颜色光泽老不白，下于喉咙和落落，诸神皆会相求索，下入将公子华色，隐藏华盖通神炉，专守心神复相呼，观我诸神辟除邪，皮神还归依大家，藏养灵根不复枯，至于未管通虚无，闭塞命门似玉都，寿夫万岁将有余，皮中之神游中宫，昭会五神和三光，上合天气及明堂，
通历六腑调五行，金木水火土为主，通历血脉汗为江，二神相得下育阴，上禀元气年异常，循护七窍去不祥，日月列不张阴阳，浮于太阴成其形，五脏之主肾为精，出入二气入黄庭，呼吸虚无见无形，强我筋骨血脉成，恍惚不见过清灵，坐于炉下观小童，旦夕存在神光明，出于无门入无户，恬淡无欲养华根，浮石玄气可碎生，环反七门引太渊，通我喉咙过清灵，问于仙道与其功，浮石灵芝与玉阴，头戴白素足丹田，沐浴华池灌灵根，三腑相得开命门，五味皆至善气还，大道荡荡心勿烦，披法行之可长存，无言必以勿忘传。恭送太上皇庭中景经，黄老皇庭经，念无头顶戴天神，法为星辰万余轮，于长盘屈光若旋，孔德之容大如前，天心和气从此间，养人骨髓尽灵根，下合六腑少武功，消除恶气出奇门，还念两目白黑分，左目为日天神存，向长一寸一丹玄，十二神女回四边，右目为月太易然，神长一寸一白丸，十二神女周成环，日月相去三寸间，中有北斗七正辰，上有元义五华君，当头如居圆如盘，向长七寸变化神，耳向昼夜空如葱，中有皇庭主听门，御下天神如赤丹，盖长三寸清泽观，长居鼻上后百神，念鼻通立方如香，中有一人一黄金，神长二寸出居人，清虚神气处中央，令我不惑之四方，念口红赤大如方，多于玉意涌金梁，神长七寸赤如墙，左右辗转西玉江，向斗月出受四方，神长三寸一玄黄，故其神女东西厢，扶持黄泉五味长，此道妙神力锋芒，神长七寸一赤丹，群神化养资五常，大管繁茂令上方，能知蛇道受未央，蛇根玉扫赤如丹，竹柄滋味通理泉，下念喉咙十二环，自下通流两乳间，中有阴阳夫妻仙，对持玉脊四方边，饮食不累俱令还，念肺五夜向玉光，清白浩浩若冰霜，邹镇复心味四方，上有玄铜向月光，真精华盖内修明，肺中空洞上下行，大如瑞孔通太长，伐绝道时想之王，绝力无万神不降，养性审之喘息端，上有流神五行章，风伯与师调阴阳，伏羲女娲或存亡，肺合太白华阴香，出驾白虎乘风雨，心子五寸锐下行，盈若灵根浮中央，明珠赤白如日光，中有三孔气堂堂，千圣一朝倒明堂，金银霍山在南方，新君要妙一太阳，枕绿要鹤履珠冠，九度明代服赤兵，饮食华里太阳东，当如赤子精神城，出驾单车玉三双，龙盖珠鱼翅为赏，丹乌池伏骨一翔，出入上下论九星，既曾清神绝存亡，千禧得天至其赏，下历长城渡九梁，甘清七夜祭胆仓，壮如浮翁鸟一翔，复似雀匆走日中，中多诸神东西王，公属黄蝶紫庭香，甘之妙神一清光，行长八寸成青龙。
上包岁星戴月宗，胆在肝中色绿江，大如鸡子中正黄，神长三寸一青阳，金为腾蛇辟匪翔，名曰鬼敌御四方，未受三生应日月，上白中则赤文章，中有和气上为王，可思其水当玉江，鸡思其内向黄梁，神长三寸一中央，变化丹田百病王，皮之必应色正黄，两目颇锐破太仓，状像金坠色混黄，长干包裹开庭堂，神长九寸一黄光，出城仓居驾龙翔，上连镇兴少室堂，主生五味养四行，可以不羁禀神明，甚黑霞即当其居，大如一泉如覆杯，又似大暑如观台，快如纯七鸟冲来，黄白足之若屈中，中多无形万物神，大宝之宫中天部，神长六寸一赤河，出驾悬五玉神龟，带水上下近九州，百脉孔窍胜以至，上有星辰相合持，下与恒山相连扶，神长六寸一玄黄，神飞十二同为帐，五光玄耀照四方，青赤白黑符外黄，周卫五重四门章，中虚灵台华屋堂，朱楼二寸自相通，神女游戏集中央，驾无极成烟阴阳，玉六苍龙见左方，白虎把弓居右方，朱雀前银把五兵，玄武提鼓在后行，千神万计引纵横，宣如高举登九仓，持我皇神转八关，与道合同相后迎，还复返我行中央，恍惚出入面无常，莫能知之存与亡，故曰五脏六腑亡，法相会意于丹田，诚能通之度四方，其下一寸名丹田，诸长之迂与极连，方圆三寸名关元，纵横四方为诸圆，常在中央两关门，神长五寸一金文，能大能小变化神，下念天门一命门，去其一尺变化神，两女夹是拜乱人，能为大小惑人心，一审三神并去身，安乐道今可备矣，合乾坤定六腑，知机真神，穷理尽性，恭送太上皇庭内景玉经，上清章第一，上清紫霞虚黄前，太上大道玉尘君，闲居蕊珠作七言，散化五行变万神，是为皇庭约内篇，琴心三叠五胎仙，九气应明出霄间，神盖童子生紫烟，是曰玉书可经言，永至万过生三天，千灾已消百病全，不但虎狼之凶残，亦已却老年永言。上有章第二，上有魂灵下关元，左为少阳右太阴，后有密户前生门，出日入月呼吸存，元气所合列素分，紫烟上下三素云，灌溉五华直灵根，七意动流冲炉间，回子抱黄入丹田，幽室内明照阳门，口为章第三，口为玉池太和观，树烟灵一灾不干，体生光华气香兰，却灭百邪欲炼炎，沈能修之灯广寒，昼夜不勤乃成真，雷鸣电击神敏敏。黄庭章第四，黄庭内人服锦衣，紫霞飞群云气罗，丹青绿条翠灵科，七蕊玉月碧两飞，重飞金冠秘书机，玄泉幽雀高崔维，三田之中精气为，娇女窈窕一消辉，重堂焕焕明八威，天庭地官列福金，灵台盘固永不衰。中池章第五，中池内神符赤珠，
丹锦云袍带虎符，横金三寸绫所居，引之意欲自相符。天中章第六，天中之月精锦修，灵宅寄清玉帝游，通利道路无中修，梅号华盖复明珠，九幽日月洞空无，宅中有珍藏衣单，沈能见之无极患，赤珠灵群华倩灿，舌下悬因生死案，出清入玄二气患，子若遇之生天汉。至道章第七，至道不凡绝存真，泥丸百劫皆有神，法神苍华自太原，脑神金根自泥丸，眼神明上自阴玄，鼻神玉拢自灵间，耳神控弦自幽田，舌神通命自正伦，齿神恶风自罗谦，一面之神宗泥丸，泥丸九针皆有房，方圆一寸除此中，同福子一飞罗赏，但思一不受无穷，非个别住具脑中，列位次作向外方，所存在心自相当。心神章第八，心神丹元自守灵，肺神浩华自虚成，肝神龙烟自寒明，意欲道烟主浊清，肾神玄明自玉英，脾神常在自魂庭，胆神龙耀自威明，六腑五脏神体经，皆在心内运天经，昼夜存之自长生。肺部章第九，肺部之宫似华盖，下有童子坐玉阙，七元之子主调气，外应中月鼻其位，素锦衣裳黄云带，喘息呼吸体不快，即存白元和六气，神仙九世无灾害，用之不以行不至。心不章第十，心不知宫连寒华，下有童子丹元家，主是寒热营为何，丹锦飞裳披玉罗，金灵珠带作婆娑，调协里命身不枯，外应口舌吐五华，临绝呼之一灯酥，九九行之非太侠。肝部章第十一，肝部之宫翠重里，下有青铜神公子，主珠关敬聪明使，青锦披裳佩玉灵，何至魂魄金一瓶，外应眼目日月清，百阿所中存无因，同用七日自充盈，垂绝念神死复生，摄魂环破永无清。肾部章第十二，肾部之宫玄雀园，中有童子名上玄，主珠六福九亿元，外应两耳百亿金，苍锦云衣五龙幡，上至明霞日月烟，百病千灾即当存，两部水王对生门，使人长生生九天。皮部章第十三，皮部之宫属戊己，中有明铜黄赏礼，削骨散气射牙齿，是为太仓两明铜，坐在金台成九重，方圆一寸命门中，主调白骨五味香，辟却虚雷无病伤，外应齿宅气色方，光华所生已表明，黄锦玉衣带虎章，祝念三老子清祥，长生高仙元死殃。胆部章第十四，胆部之宫六腑经，中有童子耀威明，雷电八阵阳玉经，龙旗横天直火灵，主珠气力射虎兵，外应眼瞳鼻柱间，脑法相符亦俱仙，九色锦衣绿华裙，配金带玉龙虎纹，能存威名成庆云，亦使万神朝三元。皮长章第十五，皮长一尺掩太仓，中部老君至明堂，绝自灵元名混康，治人百病消骨凉，黄衣子带龙虎章，长经一命赖君王，三呼我名神自通，三老同坐各有朋，或精或胎别之方，桃孩何言生华芒，男女怀酒有桃康，道父道母对相望，师父师母丹玄香，
可用存思灯虚空，殊途一会归药中，闭塞三关卧固亭，寒树金里吞玉鹰，遂至不死三重王，心意长河至心昌，五岳之云气蓬坑，宝冠玉炉以自长，五行完兼无灾殃。上赌章第十六，上赌三元如连珠，落落明景照九隅，五灵夜烛换八曲，子存内黄与我游，身披凤衣衔虎符，一至不久生虚无，方寸之中念深藏，不方不圆必有疮，三神还经老方壮，魂魄内守不争竞，神生腹中衔玉当，灵柱幽却哪得桑，临条万寻可印帐，三魂自宁地疏命。灵台章第十七，灵台玉矮望黄野，三寸亦是有上下，监官营位高悬寿，洞房子及灵门户，世袭太上告我者，左神公子发神语，又有白猿并立处，明堂金匮玉房间，上清真人当无钱，皇赏子丹气频繁，借问何在两眉端，内匣日月列宿尘，七曜九元贯生门。三关章第十八，三关之中精气深，九围之中幽且阴，口为天官精神机，足为地官生命匪，手为人官把盛衰。若得章第十九，若得三关存玄丹，太一流珠安昆仑，重重楼阁十二环，自高自下皆真人，玉堂降雨进玄宫，玄机玉横色栏杆，瞻望童子坐盘桓，问谁家子在我身，此人何去入泥丸，千千百百自相连，意意时时似重山，云移玉华霞耳门，赤地黄牢与我魂，三真浮虚共房金，五斗幻名是七元，日月飞行六合间，地相天中地护端，面部魂神皆相存。呼吸章第二十，呼吸元气以求仙，仙公公子已可前，朱鸟吐梭白石原，结晶玉包化生身，流胎指今可长生，三气又怀九道明，正一寒华乃充盈，遥望一心如罗星，今世之下不可轻，言我白首返还阴。穷世章第二十一，穷世之中八宿集，泥丸夫人当中立，长古玄香绕交易，六龙散飞难分别，长生至慎房中极，何谓死作令神气，呼之或香三灵末，但当吸气炼紫金，寸田尺宅可致生，若当绝海百毒清，夜去树枯湿青青，气亡易漏非己行，专避玉井乃长宁，保我泥丸三麒麟，恬淡避世内自明，物物不甘太而平，却以匪是老父丁，思永欲输入上清。常念章第二十二，常念三房相通达，动得是见无内外，存数五牙不饥渴，神华直金六丁夜，即守金事勿忘谢，避而保之可长活，岂自行中出不阔，三公尽在一饮瓜，虚无极极空中宿，使行如是不当污，九世正虚神明摄，存思百念是节度，六腑修治勿令故，行自翱翔入天路。至生章第二十三，至生之道了不凡，但修洞玄与玉篇，兼行行中八景神，二十四真出自然，高拱无为魂魄安，清净神见于我言，安在子房为木间，立作室外三五玄，烧香接手玉华前，共入太室玄机门，高言恬淡道之源，内室密免尽赌真，真人在己莫问临，何须缘所求因缘。引景章第二十四，
引颈藏形与世书，寒气养金口如珠，代值性命守虚无，明入上清死路除，三神之乐有隐居，树乎遨游无疑忧，与服一整八风区，控驾三宿成陈霞，今免正立从玉鱼，何不登山送我书，郁郁杳杳真人虚，入山何难顾踌躇，人间纷纷臭如如。五行章第二十五，五行相推反归一，三五气合九九节，可用引地回八数，伏牛幽雀罗品列，三明出华生死记，洞房灵象斗日月，赴约泥丸母慈衣，三光幻照入子室，能存玄真万事毕，一身精神不可失。高奔章第二十六，高奔日月无上道，欲宜结邻善相保，乃见玉清虚无老，可以回盐田写脑，口衔灵芒西五黄，腰带虎鹿配金当，驾呼皆生燕东盟。玄元章第二十七，玄元上一魂破炼，一之为物婆足见，须得至真实故免，至祭死气诸会见，六神合集虚中验，结诸固精养神根，玉池金月长丸间，闭口驱蛇食胎金，使我碎炼或非仙。仙人章第二十八，仙人道士非有神，积精累气以为真，黄铜妙音难可闻，玉书降简赤丹文，自曰真人金金金，副甲持符开七门，火兵浮屠背灵关，前昂后背高下沉，直见百丈五灵翻，持诀盘空扇纷云，火灵冠消对落烟，安在黄雀两眉间，此非枝叶实是根。子清章第二十九，子清上皇大道君，太玄太和侠士端，化生万物使我先，飞升十天驾玉轮，昼夜七日思勿眠，子能行此可长存，积功成炼非自然，是由精诚亦由专，内守坚固真之真，虚中恬淡自至神。白骨章第三十，白骨之时土地精，五味外美邪魔星，臭乱神明胎气灵，哪从返老得还阴，三魂呼呼破迷清，何不食气太和精，故能不死入黄宁。心点章第三十一，心点一体五脏王，动静念之道德行，清洁善气自明光，坐起无惧共栋梁，昼日要紧目必藏，通力华精调阴阳。经历章第三十二，经历六合银毛酉，两肾之神主延寿，转将士斗藏初九，知雄守此可无老，知白剑黑吉作首。肝气章第三十三，肝气玉帛清且长，罗列六腑生三光，心经一砖内不清，上合三焦下玉浆，玄一云行去臭香，至荡法齿炼无方，取金玄阴入明堂，下盖喉咙神明通，做事华盖游贵精，飘摇三地习清凉，五色云气分青葱，闭目内免自相望，使心诸神还相重，七玄阴华开命门，通历天道存玄根，百二十年犹可还，过此守道成独难，唯待九转八穷丹，要复精思存七元，日月之华旧老残，肝气周流终无端。肺之章第三十四，肺之为气三焦起，视听幽冥后童子，调理五华经法齿，三十六烟玉池里，开通百脉血液室，颜色生光金玉泽，齿间法黑不知白，在此真神物落落，常忆此功有坐席，众神何会转相所。隐藏章第三十五，隐藏与盖看天设，
朝拜太阳乐相呼，明神八威正辟邪，皮神还归是未佳，丹养灵根不复枯，闭塞命门保玉都，万神方作寿有余，是为皮健在中宫，五脏六腑神明王，上合天门入明堂，手持存雄清三光，外方内圆神在中，通利血脉五脏风，骨清筋赤水如霜，皮就七窍去不祥，日月裂不摄阴阳，两神相会化玉浆，淡然无味天人凉，紫丹尽转摇正黄，乃曰狼高级玉霜，太上隐还八宿穷，盖亦入亦甚受惊，浮于太阴见我行，阳风三玄出时清，恍惚之间至清灵，细于标台见赤生，意欲吸真养华容，内盼沉默练五行，三气徘徊得神明，引龙遁之云狼鹰，可以冲击十万灵，上盖玄玄下虎章，沐浴章第三十六，沐浴圣洁气肥熏，入室东向送玉篇，约得万变易自先，散法无欲以长存，五味皆至正气还，疑心即闷雾烦冤，过数以蔽体神经，黄华玉女告子情，真人既至十六丁，即受引之大动经，持读四拜朝太上，先谒太帝后北向，皇庭内经玉书畅，受者曰师受者蒙，云锦凤罗金纽缠，以待歌法肌肤权，西手登山煞一丹，金书玉锦乃可宣，传得可受告三官，勿令妻祖受名患，太上为言至神仙，不死之道此真闻。于是丹霞元君手敲鱼骨卵板，其声颂曰：三卷古皇庭，扶桑救苦经，人能披圣典，路不入幽冥，尽是祥云护，高斋至德心，大音群赖吉，道范众先听，座上明相绕，松间小院中，外江树严命，内以道全行，玉板声声和，金书字字灵，世间善男女，同此驾云平，至心归命理，历代受禄皇庭本师，历代受禄皇庭本师，历代受禄皇庭本师。